科林·朗尼格过去的工作是致力于保护美国不受核袭击。从2009年到2012年，他驻扎在俄克拉荷马州的廷克空军基地，担任 E-6B 水星飞机的飞行官。E-6B 是美国海军潜艇群的通信系统、中继飞机和战略机载指挥飞机。当发生核战争时，该机可担当机载指挥所，机组人员可转接发射核武器的指令。也就是说，朗尼格他们的使命是核威慑，通过展示美国的核报复能力来阻止他国用核武器攻击美国。可想而知，这份工作的压力有多大。以下是朗尼格自述的心路历程。领导人之间的核武器口水战无疑更让美军 E-6B 水星机组人员的压力倍增。朗尼格说，他知道这个工作可能会让人觉得无所事事。核威慑意味着具备防止其他国家发动核攻击的报复能力，同时也意味着不能主动进攻。也就是说，他是在为着一个可能永远不会到来的威胁时刻准备着，而对于潜在的敌人来说，他就是那个最可怕的威胁。这听起来既荒谬又可怕。随时准备传达核反击指令，无论在空中还在地面上，朗尼格和他的同事们总是时刻准备应对核袭击。在美国本土的三个作战区，至少有一架 E-6B 水星飞机和15名机组人员全天候处于警戒状态。他们在廷克基地的那些人平均每天要在空中盘旋10个小时。这项工作的很大一部分是在练习为不得不向那些操控美国三位一体核武器系统下令发起攻击的那天做准备。无论核武器是在地下导弹发射井里，还是在空中的战略轰炸机上，亦或是在大洋深处的潜艇里，在正常情况下，这样的命令将由美国总统下达，然后通过美军军事指挥中心传达给核武器掌控者。E-6B 水星的任务就是在空中作为保持通讯畅通的支援，以防地面通信在攻击时被阻断。在这种情况下，朗尼格需要做好破译密码的准备，传输真正的进攻指令，所以他们要停留在空中练习解码和传递训练信息。朗尼格和他的同事们依靠两套密码本，一个用于训练，另一个在真正的攻击发生时启用。每一套包含的代码是他们能够破译所谓的紧急行动信息 EAM， 即由美国国家军事指挥中心转发的由一串字母与数字组成的字符，或者如果该中心已在敌人的袭击中被毁，则从另一个地点发出。将真正的 EAM 和练习用的 EAM 区分开来的关键在于字符不同。如果真的发生了针对美国的核打击事件， E-6B 水星将会得到一个真正的 AAM， 并快速识别出它并非演习。然后朗尼格和他的同事们会把 AAM 传达给核指挥体系。如果 AAM 包含发射核武器的指示，那么核指挥体系无需进一步核实便会执行指令。两次失误就要下岗。我们每天都在练习测试我们对 AAM 的反应，一旦在 MMCC 的电路上收到 AAM 演习版本，我就有一定的时间来判断它的类型，以确定被引导进攻的国家或地区。手写信息然后转达给核指挥体系，接收者也会将这些练习信息作为自己的准备和训练的一部分。这些信息的字符表明他们不是真的进攻指令。朗尼格说，这比听起来要困难得多。重复一系列字母数字字符很容易，但也很容易犯错误，而一次失误就会导致朗尼格停飞，直到在飞行模拟器中重新获得上岗资格。如果再出现一次错误，朗尼格在 E-6B 水星上的飞行生涯就会宣告结束。当然，这种风险是有最低保障的，在演练背景下，没有任何错误会导致核弹意外发射。在长途飞行中，我们必须随时准备好迎接突袭。我们不停地学习，参加培训，监控通信线路。我和机组人员也会假想遭遇核攻击。如果我们收到一个 AAM， 我们会马上传送一个下令发动核打击的 AAM 吗？
大多数人都很快回答他们会，但我需要时间来消化一个感觉像冷战假设的问题。这个问题不符合我们目前的现实，朗尼格说。不过在碰到这种情况时，朗尼格说，他的回答也是，是的，他会转达 EAM 三年飞行超过1900小时，随着时间的推移，保持集中精力需要持续不断的警惕。一些任务要求朗尼格和同事们保持在空中运行，并记录半天的任务，他们会喝一杯咖啡保持警觉，会一再的检查收到的 EAM， 也确保妥善处理加密信息。为了国家安全，为了飞行中队，也为了自己，他们必须确保每一个行动都是正确的。朗尼格所在的机组实行日夜两班倒，他有睡眠障碍，会在休息时间醒来，突然想起某个任务报告中的错别字，或者质疑一下，然后确认自己已经准确完成了每一个项目。当他做梦时，并没有梦到过核战争爆发，而会梦到他在工作中犯了错。飞机降落在基地后，飞行员要将飞机调整到随时可以起飞的状态。地面有控制中心用来监视来袭导弹的警报系统，有些人必须在跑道附近随时待命，有些人可以离开跑道，但不能离开基地。获准离开跑道的人必须随身携带便携式寻呼机，以便在核警报拉响时可以快速返回 116B 水星，然后在来袭导弹击中美国之前起飞。在我服役于 16B 水星的三年中，我的飞行记录超过了1900小时，比整个 116B 水星飞行队的其他任何军官都多，我已经筋疲力尽了，朗尼格说。对朗尼格来说，所能期待的最好情况莫过于维持现状和武器不会发射，毕竟核战争是他及其他许多人都不想面对的灾难。看世界，订阅关注国防时报排头兵，纵览军情，聚焦热点。